10月22号山里第二天早上6点起来，山屋外就能见到安纳布尔那南风日照金山的日出，这一天一定是美好的一天。耶，第二天8点半，精神气爽啊！第二天啊，今天气爽。昨天睡得好吗？非常好，除了阿牛。哎，你good啊！阿牛怎么睡不好？阿牛老问家。阿牛在哪里呢？他现在聊什么？我现在聊什么？怎么你一脸沮丧？你的那个梦想怎样对你？对我对你做了什么？唱歌。你本个晚上我也唱歌。你第一次听的？我觉得挺好。我觉得唱歌你本个晚上我也唱歌你第一次听的就喜欢好久好好久不唱。八点半，准时出发。耶，天气晴朗。昨天晚上的天气就在大概9到10度，大家没有一天都睡得很好。走 ，Let's go。8点半出发，开始今天早上的路程是下山。喂，狗狗，狗狗。早上的路程是下山，吃完午餐会上山，希望今天一切顺利。See you later。我们把一些文具用品送给了当地的村民，由于他们现在学校假期，他们在庆祝 festival， 不用客气，搭讪，没办法去遇到小孩子，学校关了。所以我们就直接交给这里的村民。Let's go！ 好，谢谢，拜拜。拜拜。告别了村民，我们继续前进。今天就要往下走，要下到这个村庄。一早开始走，就美景尽收眼帘。哦，四周的雪山，这是鱼尾峰，这是安娜布纳峰。四周的雪山，我们就往下走，继续走。今天早上就是一直在下山。This is a stupa. Stupa. So this is a Tibetan Buddhist.Yeah. Donkey! Principle are same. Principle are same, yeah. The practice is different. Oh, 群驴子，他们是这里山上物资的运输团队。水牛是他们的蛋白来源。尼泊尔人不能吃牦牛，不能吃牛，因为他们很多信奉印度教，牛是他们一些神圣物，所以他们只能吃水牛。山水运转的经轮，把河水引进来。让金轮走，是吧？佛塔，108，三叩九拜，这种是三叩九拜。Can we go to turn? Yes. Yeah, let's go. 要顺时钟转金轮。一路走都是一路美景，漂亮。OK 吧，OK。这种是最传统的尼泊尔山楼，这种用石头来盖的。不懂，这是他们的传统屋子，最传统。驴子大队，大家都必须靠着山，让这些大队过。跑了20分钟，开始热了，大家开始把外套脱。脱掉，脱掉，减轻，这就是山上爬山，一层一层的脱，像洋葱一样。第二座吊桥，第二天，爬山第二天的第一座，还是挺稳的啊。这是所谓的香格里拉。Still
night away, hang out the whole next day, laughing, having fun. Come on, go.他们过不来了。OK， 过过过，我包给他点一脚，他不敢过。过完吊桥要开始登山哦，下了就要上，借了就要还。这个看到女的才讲的吗？是的。因为我相信只有女性才明白这个话的真正意义。Namaste。Namaste。哎，再爬五分钟，下岭就不用停，沙岭就要停了没？早上我们从那个村庄就走了一个半小时，下了桥，现在往上爬，还得往上爬，继续上升。现在看到一个小村庄，是楼瓦西努瓦，而不是要停的地方，我们要再往上走，对，西努瓦。休息。哦，山谷，冲不动，在上面。上来了，有小卖部，有茶。他说 ：“Hey, two, long good, good.” 往下走。到对面的那个村还要快往前走。这有走不完的梯子。小憨憨，到了一个驿站，还是休息的地方吧。OK 啊 ，Why? Just starting. 看来驿站，亚洲人都在躲太阳，洋人就在晒太阳。前面是一个特别的动物栅栏，防止驴子跑这条线，笨鸟就走上面那条线。笨鸟，示范一下。Tea time. Yes. Tea break. Not tea break. After that, we have tea break or lunch. If you are very hungry, you can have lunch there. Yeah, can take lunch break. 现在我们要去到上面那个屋子那边，去到那边哪里啊？喝茶或吃饭，继续走 ，Go， 走不完的山路，还要往上。
上爬，不要忘一步一步走会到的。 Namaste。马来西亚有很好的生活，为什么要花钱来到别人生活的地方找罪受？退息怒啊，吃饱饭又准备整装，我们现在到哪里了？我们在息怒啊，我要去到多晚，就是在那边一个小时再出发。1:11起身吃饱饭，开锅前往多晚，走来，鬼迷神跳，吃饱饭 ，Go， 走。下山就有力唱歌哦。你可以唱开心歌吗？不再轻易笑眼泪，不再。这里晒不到太阳，感觉有点冷，就比较多苔藓。魔界森林 ，Lots of the Ring。会走石头上面呢？有道理哦。鸟过桥，鸟。哈哈哈哈哈过了小河，又开始一小段的爬山。之前的是比较平的路。有这样远的，这么多弯，那有，你可以了。这么多弯也这样远的，很快了啦。下山，下山。哦，对面有一个好大的瀑布啊！我查查，查查 ，Membu， 我们到 Membu， 才2100，我们今天要去到2600哦，华布赛很多好山。喝茶时间。现在是下午2:52到了 Bamboo 喝茶时间啊。 Update Why not here? Alright, let's go。 休息时间，今晚不是住这里，慢一点往前走。哦、oh, ，waterfall。今天走了几多公里 ？Now 啊 ，now 4.22。今天早上呢？今天早上也是4.25。所以我们今天要走十公里。差不多到。OK。观察，3:40，继续爬，应该还有2 km 多。冷哦，又开始有点冷哦。小桥流水。人家。
好漂亮的小河，好原始的小桥。好清澈的山水，不要冲动哦。4:08，哎，突然间就看到村庄在前面了。哦，到了到了，我们要到了，我们要快快要冲烧水。昨天只有前面的人冲到烧水，后面的人就冲冷水。我昨天冲冷水，哇，冷到半死啊，好像冲冰水一样啊。炸鸡结果来了一碟炒饭，一人一碟炸鸡，爆爆爆！吃过晚餐，大家东南地北聊了起来，从三姓家奴、秦始皇到傻逼里。今晚天气更冷了，但是晚上大家比较轻松，都不想那么早睡。今晚的月亮特别漂亮。现在温度大概在6度，都是6度，冷。有雾气吗？又不舍得睡觉，躲一阵子，躲一阵子，躲一阵子。很厉害哦，非常好。要这种感觉，世外桃源。还有2天就封顶。OK， 明天见。Good night。Good night。